2月11日0时起，港澳人士除商务履约、跨国企业内部调动，已取得我国居留政治配偶及未成年子女，这些当然都是要居家检疫，其余皆暂缓来台。中央疫情指挥中心10日宣布，自2月11日0时起，港澳居民暂缓来台，当中也包含港澳学生。而目前还有7972位港澳生尚未入境。教育部长也表示，会比照陆生安心就学方案来协助港澳生完成学业。因疫情暂时没有办法到台湾来继续就学，那么为了能够让他们的课业可以来得到协助，那么这样的就学安心就学方案也会来适用于港澳的学生。另外，卫福部长陈时中也宣布好消息，477名确诊个案接触者均已解除列管，可以恢复正常生活，以及10名确诊个案有望成为台湾第二例痊愈患者。我宣布大概477位解除列管，就是有接触者按一到按七跟按十的接触者，已经时间已经到了，也没有其他情况啊，有情况也经过检验都没有问题，所以解除列管。这一位呢，我们今天已经是双彩阴，双彩阴，那双彩阴的意思就是说他的病毒已经都干净了。至于第一批包机回台在检疫所隔离的情况，陈时中也表示，除了先前一位已经确诊外，还有5人在隔离住院中，包含日前发烧的2人，目前都正在医院隔离检验中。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宗翰、叶云如，台湾台北报道。